来自星星的访客。外星人攻击，哗哗哗！外星人高于发射电波。下面播报一项重要新闻。各位居民请注意，据目击者称，昨晚有一颗陨石掉落在这片区域，请大家注意安全，尽量不要外出。陨石有外星人，太酷了，居然就在咱们小区。哇塞，我真的想马上见到外星人。陨石外星人。你们俩这着急忙慌的干什么去啊？真是的。小头爸爸，我们要去找外星人，他一定躲在邻居毛叔家的院子里面。什么？开玩笑？真的，小头叔叔，我们亲眼看见了毛叔家发出彩色的光。说的这么肯定？那好吧，那我就跟着你们一块儿去看看，到底有没有什么外星人。真是活见鬼了。怎么进去呢？这个嘛，让我跟他商量一下啊。小狗狗啊，帮个忙，让我们进去好不好？你还是同意了是吧？救救我！救救我！小头叔叔在跟我们说什么呢？我猜他一定是想让咱们先进去。那我们快走吧。救命啊！快来救我呀！看来毛叔叔在家大扫除，真少见。毛叔叔，您在家吗？关门谢客。大头，我们走吧。我们还没找到外星人呢，不能这么就轻易的放弃。小明，你看，好奇怪的脚印呢。外星人。小明，我们数一二三，一起把床单给掀开，好不好？救命啊！大头，小明，你们两个为什么在我叔叔家的院子里？毛茸茸，快跑！这里有个可怕的外星人。哪里有外星人？大头，你看，毛茸茸，外星人就在你后面，千万别回头。哼，我才不相信呢。小头爸爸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大头儿子一定遇到了危险，我要去保护他。小狗，你让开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放我们回家吧！别怕，有我呢。快放了大头儿子！外星人，我不怕你，我地球人，不怕你，我来，爸爸过来。你是毛叔叔。原来你是为了参加化妆舞会才打扮成外星人的样子的啊？连毛茸茸也不知道。我想和你们解释，可是脸被头套卡住了。原来是这样。可是我们真的看见院子里有七彩的光啊。那是我做的彩球粉的光。哎呀，原来外星人没来呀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，我告诉你们一个天大的消息，我刚才看见了一个外星人，是真的。
会讲故事的照片。啊！小头爸爸，关好门，迎接我的光线了。哎，啊，怎么样？你看看，这几张不错吧？哇，真好看！想不想学呀？想啊，爸爸教我。哎，这个送给你了，爸爸保证你能成为大摄影师。呀！哎！哈哈！啊，这么简单呐！我会了，去拍照片喽。等一等，我还没教你呢。哎，啊！嘿嘿！哎，不要乱来！哎，嘿嘿！啊！哎呀，爸爸不要捣乱嘛！哼！我还没教你的要领。你看看。哎呀，爸爸别捣乱嘛！哼！又跑啊！我还没教你怎么拍呢。咦？哦，哈哈！哎，原来是拍猫啊！让我先给它露一下。嗯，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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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爸爸你在干嘛？过来，你看看。啊！你可不可以不要打扰我拍照片呢？这不是打扰，我是为了教你正确的拍摄方式。你看，爸爸拍出来的小猫是不是没有虚影啊？嗯，可是这一点也不自然呢。小猫本来就会跑来跑去的嘛，而且这只小猫本来就有别的事情要做，也被你给耽误了。你看，爸爸不要再跟着我了。拍摄是门艺术，不能就这样放任它。咦，哈哈！他说我拍摄不自然，我要融入猫咪的生活。别怕，我是你们的同类。哎，爸爸真笨。我们一起来玩。猫咪大人，对不起，我们不是故意的。我这就带爸爸走。头疼，给我倒杯水来。小头爸爸，你为什么总是打扰我拍照片呢？我拍摄是门艺术，我希望你能够认真学习再进行拍摄，而不是把相机当成玩具来。小头爸爸，我没有把相机当成玩具，你看。虚了，虚了，又虚了。看看你的照片，我都头晕了。让我来欣赏欣赏大头的照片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他拍的好吗？这是一个小故事。啊，你看，这只猫咪在垃圾桶翻食物，结果没找着，还被人吓跑了。然后呢，看这张，猫咪到处找吃的，有人给了一个罐头，它美美的吃了一顿，可是应该吃饱了呀，它却继续到处翻吃的，终于找到了。为了拿到它呀，从高处往下跳，摔了个跟头。这张猫咪到了自己的窝，原来是猫妈妈给自己的小宝宝找吃的。真的，原来挺有趣的，有意思。大头儿子可真棒，用照片讲了一个有趣的故事。大头儿子，爸爸错怪你了，你有你的想法，爸爸不应该把自己的意愿强加给你呀。可是我看了爸爸的照片后想好了，要跟爸爸好好学，将来要拍出既好看又能讲故事的照片。到那个时候，我们家大头啊可就是摄影大师了。